欢迎您好，欢迎您收看这一集的午间新闻，我是唐杰安，马上现在带您看到今天有哪些重要的国际新闻重点。京都、大阪等六府县解除紧急事态，东京最快三月七号解禁。深圳一无人机鸣器自曝参与中印边境冲突。蓬佩奥指出，若不指认中共种族灭绝，世界失方向。反制俄中传播假讯息，欧洲议会将要欧盟外长说明。新闻开始，先来关心疫情。全球确诊超过 1.14 亿人，病逝超过253万人。香港出现新一波的感染，明朝使馆群组累计44人确诊。目前香港有超过1万例确诊与疑似个案，累计死亡199例。另外，在中国河北南宫有男子因为封城延误治疗离世。而在台湾的部分，指挥中心指出，今天境内境外零确诊，目前台湾维持955例确诊，9人病逝。再关心，中共上周突然宣布，从今天3月1号开始暂停进口台湾的凤梨，影响大约是4万多公吨的凤梨，掀起国内停果农的认购热潮。初步统计，两天内台湾国内认购量已破25000公吨，预计今天可达3万公吨。对于有国民党立委在脸书贴文说，这是支持民进党的农民们在行使投票权时应该思考的政经风险。对此，民进党立委王定宇抨击，这简直是替中共恐吓台湾人，更是将国民党堕落成为中共的附庸儿政党。国民党的立委竟然把中共打压台湾凤梨怪罪于台湾的选民投票的时候呢，没有投中共喜欢的政党。这一种说法跟这种做法，不仅是替中共恐吓台湾的选民，更是危险的把台湾民主的选举跟中共的喜好挂钩在一起，而且是直接把国民党打成中共喜欢的俄政党，这个附庸政党，更是危险的企图替中共营造一个氛围，台湾的选民在投票时要考虑中共的喜好。国民党美其名这个叫做政经风险，这个是把台湾的生命线交在北京共产党的手中。另外，据平面媒体实际搜寻大陆电商网站，发现大型的京东、天猫等电商平台还是可以搜寻到少量的台湾金钻凤梨产品。贸易商推测，这是在上个月已经外销大陆的台湾凤梨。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表示，不会让台湾凤梨的热购只是短期热情，希望借此更积极拓展更多元及更长期的国内外凤梨多元销售管道，鸡蛋不要都放在一个篮子里。中共单方面宣布自3月1号起暂停进口台湾的凤梨，国际网友喊出要吃台湾的凤梨酥配澳洲红酒，以此支持台湾抗共。副总统赖清德昨天特别到台南关田的凤梨加工厂视察凤梨的加工情形，他说要让中共知道，即便政治压力再大，都压不坏台湾的凤梨。副总统赖清德28日到台南视察一家凤梨加工厂，并且出席政府媒合企业认购国产凤梨记者会。赖清德表示，从去年10月19日开始，台湾外销中国的656批凤梨检疫100%合格，如今以莫须有的原因片面暂停凤梨进口，违反国际规范。我们要让中国知道，即便政治压力再大，都压不坏凤梨。同时呢，也没有办法改变凤梨原有的甜美，我相信只要我们团结，从个人、企业、公司到加工业者然后再加上国际行销、多元行销我们不仅仅可以解决眼前的问题，也可以让农民在未来的中长期的
生产行销方面得到一个稳定的帮助。台南市长黄伟哲则表示，解决燃眉之急，除了鼓励全台各界多多认购凤梨，长远之计要扩大凤梨加工市场的消费量，并且要和高屏地区首长联手，共同行销台湾各地凤梨。透过加工可以更打开许许多的外销市场，因为就没有生鲜的这个问题了哈。我们昨天已经跟高雄市陈市长跟屏东潘县长，还有这个嘉义翁县长，我们一起协力，本来有些各自掌握的外销通路，也都可以因为这样彼此互相支援帮忙，毕竟台湾是一体的。赖清德进一步表示，根据估算，台湾凤梨销往中国一年约4.2万公吨，大约有3000万颗凤梨。只要一个人多吃一两颗凤梨，就可以帮助农民度过这次危机。政府也将鼓励食品加工业者提高生产品质，达到国际上多元行销的目的，将危机化为转机，能够实质上长期对农民产生注意。新唐人亚太电视史进旺、林佩云，台湾台南报道。台积电加速美国亚利桑那州新厂布局，近期持续招募员工前往美国驻点之际，经济日报报道，最新发出的内部信揭露，亚利桑那州厂区占地是目前台积电南科所有厂区总和的2倍大，并首度对员工透露，未来将在当地盖6个厂，实现公司定下在美新建 mega site 的目标。业界人士预估，未来总投资额将上看新台币1兆元，月产能可以达到10万片以上，将让台积电成为在美拥有产能最大、技术最先进的非美系半导体。超越三星等对手。亚洲各国制造业上个月景气持续好转，尽管今年过年落在2月，大多数经济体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持续上扬。日本2月制造业 PMI 终值经季节调整后升至51.4，创2018年12月以来最高水准。南韩海关公布，在半导体需求带动下，南韩2月出口成长9.5%，连续4个月成长。莫德纳药厂疫苗研发成功，股价暴涨。另一间同样出产疫苗的阿斯特捷利康制药公司，简称 AZ， 近日出售其所持有的7.7%的莫德纳股票，净赚超过10亿美元，约新台币278亿元。中国前财政部部长楼继伟近日在杂志《财政研究》上发表一篇文章，指出中国的财政状况极其严峻，尤其地方政府债务令人担忧，约1/4的省份必须将财政收入的一半以上用来偿还利息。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火线话题再来关注，港府在228针对年初捉捕的50多名民主派异议人士，起诉其中的47人，罪名为颠覆国家政权。47人在今天上午于西九龙法院出庭，法院外面聚集非常多的声援民众，泛民阵营也到场。Today we are coming here to show our support for the 47 very brave activists who have been so unfairly prosecuted. They are political prisoners, and we hope that the Hong Kong people and the whole world will speak out for them. Don't be scared. Don't be intimidated when people tell you Hong Kong is finished. That is not true. We are not finished. The situation is tense, but we have to be brave.We have to be wise. And you tell the world, Hong Kong is not finished. Yes. No way. 我哋民主派嘅人士都一样系会继续努力，亦都希望大家继续去坚持我哋嘅理想，我哋嘅理念。因为信念系刀枪不入嘅。香港人穿着黑衣在法院外声援遭到起诉的47名人士，现场随处可见到各种口号标语，呼吁港府释放政治犯，也有民众拿着英国国旗高喊 Stand with Hong Kong。香港当局这次的大抓捕引起各国政府谴责，国际舆论高度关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表示，政治参与及言论自由不该是犯罪行为，呼吁立即释放遭抓捕的香港民主派运动人士。英国外交部长拉布则批评中共贿赂。
Hong Kong police have charged dozens of prominent pro-democracy activists with subversion. This is the single largest enforcement of Beijing's sweeping new national security law. 今年初，香港警方拘捕超过50名民主派异议人士。2月28号，依香港版国安法，以颠覆国家政权罪名起诉47人。当天晚间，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推特发文，谴责中共拘捕逾50名民主派异议人士。布林肯表示，我们谴责针对香港选举的泛民主派候选人拘留和起诉的作为，并呼吁立即释放他们。政治参与及言论自由不该是犯罪行为。美国与香港人民同在。The latest coming in from Hong Kong, where the crackdown on the democratic opposition has intensified. The Hong Kong police has now charged prominent dissidents from opposition with national security crimes. They were accused of organizing and participating in an unofficial primary election last July. 同一天，美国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也在推特指出，北京关押香港民主派运动人士。进一步强调中华人民共和国打破对世界有关香港自治民主权利的承诺，我们坚定声援这些勇敢的运动人士。英国外交大臣拉布周日在推特上回应说，港府根据国安法指控47名香港政要和活动人士颠覆罪的决定令人深感不安，这完全表明国安法被用来消除政治异议而不是恢复秩序，这与中共当局的承诺背道而驰。新唐人亚太电视张麒麟综合报道。港府228大滥诉，在被起诉的47人中，包括23名现任区议员、立法会前议员10人，其他民主派人士则有10人。尽管遭遇空前打压，当事人与家属都表示不后悔，并强调永远对香港人有信心。戴着口罩各自步入警署报到，47位曾经参与去年民主派初选的人士遭到香港国安处以颠覆国家政权罪起诉，包括社民联的陈子杰和梁国雄、民主党林卓廷、荃湾区议员陈敖辉跟商人林景南等人都遭到通宵扣留。3月1号在西九龙裁判法院首次聆讯。其实选举是一个公民应该有的权利，没人应该因为这样行使权利而受到这个檢控或者判刑。刚新婚不久的陈敖辉和妻子于思朗手牵手前往警局，他的妻子随后在 Facebook 发文说，敖辉最不希望大家担心、伤心、失望，我永远对香港人有信心，这是真的。他说，我们不要让黑暗和悲伤笼罩，想送大家敖辉常挂在口边的两句话，越烂的牌越要用心打，如果失败深吸一口气，呼出再来过。有家人支持陪同前往的还有新界东初选参选人林景南。我最主要就跟我家人讲，我没有做错过事，我没有做过任何违法的事情，所以就算到最后是会去到一个被起诉，甚至乎去到一个监禁的结果的时候，我自己都是问心无愧。前立法会议员毛孟静则在 Facebook 向港人喊话，即使世道未冠，我心到处悠然，也许身体上很虚弱，但精神上坚固，不用担心。他说我们都爱香港。而负责协调初选的东区区议员赵家贤在北角警署外表示，感谢香港人的关心，希望大家保重。我希望大家为了我们所爱的香港继续好好活下去，加油。港府声称去年七月举办的泛民初选是意图使行政长官下台瘫痪特区政府，被起诉的47人中包括23名现任区议员、10名立法会前议员，其他民主派人士则有10人。新唐人亚太电视张小慧、张永如香港报道。香港国安恶法上路后，港府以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起诉47名民主派人士，并在今天首次开庭。对此，台湾各界除了持续声援港人争取民主自由，也都同声谴责中共的集权作为。在山上高举香港独立的旗帜，与台湾101合影。在台湾228和平纪念日当天，在台港人发起活动，希望呼吁各界持续关注香港人权状况。同日，前香港大学法律系副教授戴耀廷在内的47名民主派初选参与者，遭港府指控串谋颠覆国家政权罪，并在3月1日首次开庭。对此，陆委会表示，香港民主派的立法会初选早在过去就有潜力，
民主派人士的出发点归根究底就只是爱香港的初心。过去能做，现在却被解读为颠覆政权，相信各界都难以接受。我们要郑重呼吁中共，一味蛮横打压只会引发更多的对抗与敌意，无助于香港的繁荣稳定。只有将民主自由权利还给港人，才能够让香港长治久安。中华民国外交部长吴钊燮也在推特发文表示，这证明了中共根本不在乎自由及人权，只关心权力，并向港人喊话挺住，即使黑暗长夜漫漫，但总会重见光明。国安法被这样子来变成是有点变成是打击一己的工具的话，那是相当令人的遗憾跟失望，也会打击到港人对于中共治理的一个信心。新唐人亚电视黄天峰，台湾台北整理报道。川普 CPAC 暗示三次参选总统，预言击败共产主义。 CPAC 民调指出有近七成支持他2024年再出征。更多内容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用新科技将台湾特有的天然物分享给全世界，是浩丰存在的价值。浩丰生技在国家生技研究园区，以全球最先进的蛋白质体及天然物精粹技术进行疾病检测与新药开发，牛樟芝分析认证更使台湾跃上国际。Go Green, Go Clean, Care for Life, 浩丰生技。立伟奈米拥有独家奈米分散技术，提升产品功能表现，生产各式高品质奈米材料，应用面多元。不论半导体领域或生技防疫产业，皆可提供应用技术咨询及解决方案。专业先进，独步全球，立伟奈米。早餐时刻 ，Time to coffee， 迎接一天美好的开始。上班时刻 ，Time to coffee， 忙碌的日子里来一杯疗愈。放学时刻。Time to coffee， 享受悠闲的下午茶约会，与您相伴美好的生活时光，属于全家人的咖啡时刻。TGC Taiwan Good Coffee， 好用耐用，你会爱用。康博晶体厨艺节，生食熟食，轻松料理。优雅下厨，厨房的好帮手，大师们的最爱，好用耐用，你会爱用。康博精品厨艺节。美国第45任总统川普在台北时间今晨5:50左右，在美国佛州 CPAC 保守派行动政治会议上发表演说。川普点名共产主义危害，并说美国正经历历史上最大的奋斗，我们会赢。川普说他不会另组新党，会团结共和党。他还暗示会第三次参选总统，现场群情激昂。We'll be at the heart of the effort to oppose the radical Democrats, the fake news media, and their toxic cancel culture. And I want you to know that I'm going to continue to fight right by your side. We will do what we've done right from the beginning, which is to win. We're not starting new parties, and we will fight the onslaught of radicalism, socialism, and indeed it all leads to communism once and for all. That's what it leads to. You'll be hearing more and more about that. Joe Biden has had the most disastrous first month of any president in modern history. That's true. Actually, as you know, they just lost the White House, but that's one of those things. But who knows? Who knows? I may even decide to beat them for a third time.
好，美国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今年的主题是未被取消的美国，三天议程的讲者还包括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等人，新唐人大纪元也进行全程直播与中文翻译。美国前总统川普已经离开白宫近六个星期。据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的民意调查显示，在共和党中，川普仍是角逐2024美国总统大选最受欢迎的人选。根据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的调查，有 68% 共和党人支持川普再选总统， 32% 反对或不表示意见。至于共和党未来的方向，有 95% 的受访者力挺川普主义，希望共和党能延续川普的政策和议程。前进美国保守派联盟大会的现场，一座川普手拿宪法的雕像出现在现场。川普的支持者说，无法阻挡7000多万人捍卫国家价值。成千上万的保守派人士聚集在奥兰多，一连四天的 CPAC 会议上，接连有重量级共和党参众议员演讲，而周日会议将进入最高潮。这是自去年11月总统大选以来，美国首次进行的大型非虚拟政治活动。And they're not going to take my freedom of speech away, and this is why I am here, and I'm here to support President Trump, all the way. He is the best president in my lifetime, and. He has done more for us than all the other presidents put together. Whether he's going to run in 2024 or who he's going to support in 2024. Because you can't brainwash 72 million people. 在今年年会上，川普得到了高度称赞，他的金色雕像在大厅中展示，表明他在共和党中仍占有主导地位。雕像的头部被漆成金色，上半身穿着川普标志性的西装外套，并搭配白衬衫和红领带，下半身则是穿着美国国旗运动短裤，右手拿着美国宪法，左手拿着一根魔法棒。川普的支持者们表示，绝对希望听到川普参选2024年大选。Oh, absolutely, absolutely. I think pretty much everybody here does.本次 CPAC 会议，大纪元新唐人媒体集团有全程报道，新唐人电视中英文频道对会议进行了直播。新唐人记者严峰瑞丽综合报道。缅甸反军事政变抗议出现最血腥的一天，警方周日继续在全国各地向示威者开枪，至少18人死亡，超过30人受伤。缅甸军方政变近一个月，民众持续上街游行抗议。据目击者说，警方使用一切可能手段，电棍、催泪瓦斯和子弹。周日在缅甸最大城市仰光，警察向示威人群开枪。一名医生说，一名男子胸部中弹，被送往医院后死亡。阿哥啊，第一个爷爷在哪？在哪？我搞个背面都没事，在哪？我在哪？我搞个背面皮肚爷爷在哪？我在哪？哪一个青年在哪？哎，在哪？我皮肚啊，你皮肚搞个背在哪里呢？就地方上没有，当哎呀呀个去吧。啊，那是说呀嘞，只要第一代没见到爸妈，第二代没见到，我不得也变样的了，楼上嘞都见到地高楼下了，好，你这啊，你个比度啊，你比度高个比哪地个也这个看。警方还在第二大城曼德勒和南部城镇图瓦开枪，造成至少18人死亡，超过30人受伤。但是警方的血腥镇压并没有阻止民众涌上街头。自从缅甸军方2月1日发动政变，拘留当选的政府领导人翁山苏姬及其大部分领导人以来，缅甸一直处于混乱状态，全国有数百人被捕。军方指控翁山苏姬及其政党在选举中欺诈，周一将开始庭审，政变使缅甸的民主步伐停滞。新唐人记者徐哲金石综合报道。中国商人盗窃美国公司半导体商业机密，被美国司法部起诉。如果罪名成立，将面临最高10年监禁和25万美元罚款。更多内容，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一、二、三，快、稳、准。诚进科技掌握重复定位 MUM 的精密度，是台湾制造定位制夹具的尖端开发先锋。目前全世界只有4个国家生产此定位夹具，唯有诚进能够成功相融其他各国产品，并拥有自行研发先进人员。台湾之光夹具首选诚进科技。来自木都的木器工艺家，沉传鲁班精神的榫卯工法，截取古人的智慧，施法自然，结合在地文化特色，创作出台湾原创精神的生活艺术品，实用美观，一器多用，品木香，名茶香，以在地材传匠师音，品台湾味，木皆茶道 ，Tea and Wood。
今天要煮什么呢？我们控管最好的水质，饲料中添加优质益生菌。我们从产地直送最经济美味的酵素鱼。我们帮你把刺都拿掉了。我们还有酵素虾哦。Pro One 优胜油封，使用进口原料制成，已开发上万种产品。油封能够确保机械正常安全的运作，阻绝外界污染物，并防止漏油，荣获 ISO 品质保证，客制化一条龙服务，台湾制造专业第一 Pro One 优胜油封。继续来关心中共盗窃美国制裁权。中国商人吴志龙因涉嫌盗取美国公司半导体商业机密并用以销售，被美国司法部起诉。如果罪名成立，吴志龙将面临最高十年监禁和25万美元罚款。近年来，亚洲新湾区成了高雄的发展热区，其中亚湾 5G AIoT 创新园区近日正式启用，总统蔡英文与行政院长苏贞昌亲自南下视察，而中央将在五年内投入新台币110亿元，期盼将高雄打造为南台湾接轨国际的重要窗口。几大的电信商我们大概都协商好了。高雄市长陈其迈亲自解说亚洲新湾区的规划进度，总统蔡英文与行政院长苏贞昌亲自南下视察，宣布亚湾 5G AIoT 创新园区正式启动，中央将在五年内投资110亿元。高雄的亚洲新湾区是我们大南方计划的重要的一环，那今天推动这个方案的启动，代表了我们平衡南北发展的决心，希望透过打造产业聚落，吸引 5G、AIoT、智慧机械等高端先进的技术，让高雄成为南台湾接轨国际一个非常重要的窗口。中央与地方携手跨部会合作，这项计划预期五年内引进50家国内外厂商、120家新创公司进驻，期盼能带动300亿元投资，创造1200亿元产值、16000个就业机会。而针对投资亚洲新湾区 5G AIoT 创新园区的业者，高雄市政府也寄出优惠补贴，在融资的利息部分，假如你在设备投资超过4亿元，高雄市政府在利率上零利率的利息补贴。在租金的补贴部分，请各位厂商注意，我们006688前2年免租金，3-4年租金打6折，到5-6年的时候租金是8折。亚洲新湾区成了近年高雄发展热区，不止总统跟行政院长南下视察，经济部长、国发会主委、交通部长和 NCC 主委都纷纷出席，而现场也聚集众多的企业厂商，聚焦高雄亚湾区的发展。新唐人亚太电视简晨如、赵廷宇，台湾高雄采访报道。国民党主席江启臣今天到台南访视凤梨农。江启臣说，中共因为检疫因素暂停台湾凤梨出口，造成农民损失，双边政府应就检验问题坐下来好好谈。他也呼吁政府不要辜负农民的期待，兑现发展新的外销国家市场的承诺。当初政府也跟咱农民讲，不是只要带到市场，要有其他各国的市场才定定，但是毕竟现在民进党中央政府也做了超过5年了，这4-5年的时间，我想也不要辜负了农民的期待，还有也不要违背了当初你给农民的一个承诺，就是你要来开发市场，新的市场，这些市场应该做什么的配套，其实应该都要有了才对，不是说现在问题发生了再讲，咱即摆开始来做。江启臣访视关庙凤梨农，除了喊话两岸政府沟通解决问题，他也说已经请14个蓝营执政县市首长协助农民增加内销通路，党中央也规划网路平台协助销售凤梨。为真相护航，为沉默发声。以上是今天的新唐人午间新闻，谢谢您的收看，我是唐杰安，再会。
樱桃人第八届全世界华人美声唱法声乐大赛将于十月在纽约曼哈顿盛大举办。特邀著名男高音歌唱家关桂敏先生及神韵艺术团歌唱家们担任评委，金奖奖金10,000美元。2021全世界华人。